现在我们来测试新旧雨刷的差异。现在左手拿的这个是新的雨刷，那右手拿的这个是旧的雨刷，两个都是同一个品牌、同一个型号的。新的雨刷呢，在弹性上它是比较好的。那旧的雨刷它弹性比较疲乏。我们再看一次新的雨刷。然后再来就是说，它在橡胶的部分当然是新的就是比较软。那旧的部分的话，它就比较有硬化的现象。那待会我们来试说，如果再把它装回原本的雨刷支臂上面，再看看刷玻璃的时候是否还有异音的现象。